这就第二次去了。是啊。还是这个呗，这个，这什么肉？猪肉。猪肉，行。猪肉。清蒸的，好多好吃的呀。哎，这个韭菜鸡蛋是吧？这个多少钱一份？来，再来一下。还要的这个。这个辣的。没事。不要。还有这个。米饭呢？两碗米饭。好，过去了。在哪儿啊？找地方吃饭。啊、嗯，那觉得比上回贵了。嗯，没有我们学校的量多了。嗯。这啥？什么肉？锅包肉。锅包肉那个。什么肉不知道？这凉菜。嗯。这个十四。这个青椒炒肉。韭菜鸡蛋，这个这十块。哇，这给的挺多的，嗯，几个小鸡蛋，炒的挺好的。它都放时间长了，不好吃了，有点软了。这个辣椒的味道超级好吃。妈呀！嗯，而且是那个、辣椒的味道很正。这不是肉吧？是肉。哦，是肉。青椒炒肉还行，炒的挺好吃的。嗯，来口，还有饭。韭菜鸡蛋也做的不错，鸡蛋炒的挺嫩的。嗯，那韭菜也不老，让我尝。这锅包肉好像有点软了。你不太咬起来软软的，一点不酥，也一点不，它外皮也不脆。放过去，它出锅之后做的时间长了，放的时间太长了。这是什么肉？不知道。反正放辣椒了，太辣了，不吃的。走，放你吃包你。送盘子没忘东西是吧？吃完了。嗯，今天来了。不好说呀，我去那儿看看有小猫没？